银河帝国九，刚学第十八集。可怜的朱里斯，其实他最懂得应付太空族。对大成而言，此人最大的价值就在于他有办法和太空族称兄道弟。他之所以平步青云，这个天分到底有多少贡献呢？怪不得局长要贝莱接手这个案子，老好人贝莱，忠实的贝莱，守口如瓶的贝莱，大学时代的哥们儿。万一他发现了这个小插曲，也一定不会声张的。贝莱不禁好奇，大脑分析究竟是如何进行的？在他的想象中，应该有大型的电极读取脑波，有忙碌的指针在方格纸上来回画线，还有自动调整的齿轮不时地转来转去。可怜的朱里斯，多亏他异于常人，才得以极力地保持镇定，没给吓得魂飞魄散，否则他很可能已经被迫写好辞职信交到市长手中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警车转入了市政厅的下层。14:30，贝莱回到了自己的座位，局长并不在办公室。吉山米咧嘴一笑，表示不知道局长在哪儿。贝莱花了些时间思考问题，并没有注意到自己已经饿了。到了15:20，吉山米来到他的办公桌旁，对他说道：局长回来了，莉亚。贝莱答道：谢谢。这回他并没有被鸡山米惹恼，因为鸡山米毕竟和鸡丹尼尔有亲戚关系，而鸡丹尼尔显然不是一个讨厌的人，或者应该说不是一个讨厌的物件。贝莱忍不住自问，如果在一颗新的行星上，人类和机器人重建一个大成文明，那会是什么光景呢？他以相当理性的心情试图想象那种情形。当贝莱走进局长办公室之际，局长正在翻阅一些文件，偶尔还会提笔做些注记。局长说道：你在太空城捅的娄子可真不小啊。舌战法斯托夫的场景随即历历在目。贝莱的长脸露出了一个悔恨焦急的表情。我承认我错了，局长，我很抱歉。恩德比抬起了头来，虽然戴着眼镜，他的眼神依然相当的尖锐。过去30个小时以来，此刻似乎是他最像自己的时候。其实没什么大不了的，法斯托夫似乎并不介意，我们就把这件事忘了吧。真是难以琢磨呀，这些太空族，这次算你小子走运力呀。下次如果你又想扮演独行侠，记得一定要先跟我商量。贝莱点了点头，一个无形的重担总算是卸下来了。这件事儿就像是他想要当众表演一场特技，结果失败了，那就认了吧。他居然能这么处之泰然，连他自己都有点惊讶，但事实就是如此。贝莱说道：局长，我想替丹尼尔和我自己申请一间两人公寓，我今晚不带他回家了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他是机器人的事实早已传了出去，你不会忘了吧？
也许一切将平安无事，但是万一发生了暴动，我可不希望家人受到牵连。胡说，莉亚，我已经调查过了，大城里没有这样的传闻。杰西就听说了，局长。或许该说，只有一些零星的传闻，一点儿也没有危险性。自从我的三维化身离开法斯托夫的穹顶屋，我就一直在追查这件事儿，那正是我提早离去的原因。我当然必须查，而且越快越好。总之，报告都回来了，你自己看看吧。其中有一份是陶勒斯·吉利德的报告，他调查了大城各处共十来个女用卫生间。你也认识陶勒斯，她是个很能干的姑娘。没查出什么来，各处都没查出什么来。那么，杰西又是如何听到传闻的呢，局长？这倒不难解释，因为基丹尼尔昨天在鞋店里出尽了风头。他到底有没有真的拔出手冲啊，莉亚？还是你稍微夸大了一些？他真的拔出了手冲，而且瞄准了群众。好吧，恩德比局长摇了摇头。于是有人认出了他来，我的意思是认出他是个机器人。慢着，谁也看不出他是机器人呢，贝莱气呼呼地说。为什么呀？你有这个本事吗？啊，我可没有。这又能证明什么呢？你我并不是专家。假设当时群众中有个温彻斯特机器人厂的技师，一位专业人士，他这一辈子都在设计和建造机器人，而他注意到了基丹尼尔有些古怪，也许是说话的方式，也许是行为举止，于是他起了疑心。或许后来他告诉了他的太太，而他又转告了一些朋友，然后传闻就停止了。这种事儿太不可能，不会有什么人相信的。只不过他及时地传到了杰西的耳朵里。或许吧，贝莱半信半疑地说。可是到底能不能拨给我一间两人住的单身套房啊？局长耸了耸肩，拿起了室内通话器。过了好一会儿，他才又说道，他们只能安排你住 Q27 区，那可不是什么非常好的环境。可以了。对了，吉丹尼尔在哪儿啊？他在查阅我们的档案，试图从中找出可疑的怀古人士。老天，至少有好几百万呢。哈，我知道，但是他乐在其中。贝莱几乎已经走到门口了，却因一时的冲动又转回身来，问道：局长，萨顿博士有没有跟你提过太空城的计划呀？我的意思是，关于引进碳铁文明的计划。引进什么？引进机器人。哦，偶尔吧。局长的口气充分显示他对这个问题不太感兴趣。那他有没有解释过太空城的宗旨呢？哦，增进健康，提高生活水平等等，都是老生常谈，对我毫无吸引力。总之我表示同意，不停地点头就对了。我又能怎么做呢？还不就是尽量地安抚他们，希望他们不要有太过分的念头。或许有一天。贝莱等了很久，但没有等到或许有一天会怎么样。于是贝莱又问道，他有没有提到任何关于移民的事儿啊？移民？
从来没有。地球人想移民外围世界，又如想在土星环找到一颗钻石小行星。我的意思是，移民新的世界。局长却只是以充满怀疑的目光回应这个问题。贝莱花了一点时间揣摩这个表情，然后单刀直入地突然发问：大脑分析呢，局长，你听说过吗？局长并未皱起那张圆嘟嘟的脸庞，连眼睛都没有眨一下，平静地答道：没有，那是什么东西？哦，没什么，我随便听来的。贝莱离开了局长办公室，回到自己的座位继续思考。当然，局长并没有那么好的演技。好吧，既然这样。16:05，贝莱打电话给杰西，说他今晚不回家了，而且这种情形可能会持续好些天。他好说歹说了一阵子，他才勉强答应。莉亚，有什么麻烦吗？你有危险吗？警察的工作总是或多或少有些危险的，他轻描淡写的如此解释。可是他并不满意，又问：那你要住哪儿呢？贝莱并没有回答这个问题，他说道：如果你今晚觉得孤单，你就去住你妈妈那儿吧。说完了这句话，贝莱冷不防地收了线。也许长痛不如短痛吧。16:20，他打了另一通电话到华盛顿，花了很长的时间才接通了他要找的人，然后又花了几乎相同的时间才说服对方明天该飞来纽约一趟。16:40，他终于完成了这件事儿。16:55，局长下班了，经过贝莱身边的时候还挤出一个含糊的笑容，然后日班的同仁一哄而散，值晚班和大夜班的同仁则陆续出现，每个人都难掩惊讶地和他打招呼。基丹尼尔抱着一捆纸来到了他的座位。那是什么？贝莱问。一份名单，里面的男男女女都有可能是怀古组织的成员。名单里有多少人？超过100万，这里只是一部分而已。你打算全部查证一遍吗，丹尼尔？那显然是不切实际的做法，伊利亚。你可知道，丹尼尔，至少就某些方面而言，几乎所有的地球人都是怀古人士，包括局长、杰西和我。你看看局长的。他差点说出眼镜两字，突然想起地球人一定要团结，而局长的面子一定要保护好。在此，面子可以说是双关语。于是他勉强改口说道：他的掩饰。对，我注意到了，可是我怕不礼貌，所以一直没提。我在大城其他居民的身上都没有见到过那种事物。那是一种非常老式的首饰。那它有任何作用吗？贝莱突然转移了话题。你是如何取得这份名单的？是一台机器帮我做出来的，很简单，你只要设定好某种犯罪形式，其余工作交给他就行了。我要他找出过去25年来
每一桩有关机器人的违法事件，而另一台机器负责以同样的年限扫描大城所有的报纸，找出每一个针对机器人或者太空族发表过反对言论的人。很难相信3小时内就完工了，他甚至还将过世的人从名单中自动剔除。你会觉得难以置信，你们外围世界当然也有电脑吧？那还用说，各式各样的都有，而且非常先进。话说回来，他们都比不上这里的电脑那么庞大和复杂。你当然不会忘记，即使是最大的外围世界，人口数也几乎比不上你们的一个大城。太复杂的电脑对我们根本没用。你曾经到过奥罗拉吗？没有，我是在地球上组装的。那么，你对外围世界的电脑为什么如此了解呢？答案其实很明显，伊列伙伴，我脑中的资料直接取自萨顿博士的记忆，他理所当然富含外围世界的内容。哦，我懂了。你能吃东西吗，丹尼尔？我使用核动力，我以为你早就知道了。啊，这点我100%的了解。我不是问你需不需要吃东西，我是问你能不能吃，能不能把食物放进嘴里，嚼烂之后吞下去。想要模仿人类，我认为这是很重要的一环。啊，我懂你的意思了。可以，我可以进行咀嚼和吞咽的机械动作，不过我的容量当然颇为有限。凡是吞下去的东西，迟早需要从我的所谓的胃部清理出来。啊，好吧，那今晚回到宿舍之后，你大可悄悄地反刍或者清理那些食物。总之，重点是我现在饿了。他妈的，我连中饭都忘了吃，我要你陪我去吃晚餐。但是如果你光是坐在那儿，一定会惹人注目的，所以我很高兴知道你也能进食。那咱们走吧。无论在大城的哪个角落，社区食堂都是同一个模样。更有甚者，贝莱曾经出差到华盛顿、多伦多、洛杉矶、伦敦和布达佩斯，却从未发现不同模样的社区食堂。或许在中古时代，就像当时的语言一样，不同的地区有不同的食物，因而食堂也各有特色。时至今日，从上海到塔什干，从温尼伯到布宜诺斯艾利斯，各地的酵母食品都如出一辙。另一方面，现在的英语恐怕也不是莎士比亚或丘吉尔所用的英语，而是通行各大洲的一种大杂烩语言，甚至在外围世界也只是版本稍有不同而已。相较于语言和食物，各地食堂的相似程度只有更高。比方说，所有的食堂都毫无例外地充斥着一种无以明知的独特的气味，只能称之为食堂味儿。此外，食堂外面随时可见3排队伍缓缓前进，在入口处逐渐汇集，然后又分成左、中、右3排。食堂里面则能听到各种人为的噪音，包括说话声、脚步声以及餐具碰撞的刺耳声响。放眼望去，则一律是打磨得亮亮的仿木装潢，晶莹剔透的玻璃，长长的餐桌，而空气中还弥漫着些许的蒸汽。贝莱在队伍中慢慢地向前走，
无论怎样错开大众的用餐时间，几乎还是无法避免人人至少等上十分钟。他心中忽然浮现出了一个疑问，问道：你会笑吗，丹尼尔？基丹尼尔正在全神贯注地凝视着食堂里面，他随口答道：可否请你再讲一遍，伊利亚？我只是好奇，丹尼尔，你到底会不会笑？他小声说。基丹尼尔随即展露了笑容，那是一个既突兀又惊人的举动，他的嘴唇向后拉，嘴角的皮肤皱了起来，然而这个笑容仅限于嘴巴，除此之外，这个机器人的脸部毫无变化。贝莱摇了摇头，别为难了，基丹尼尔，这种表情毫无用处。他们终于来到了入口处，排队的人一个接一个地将金属制的餐卡刷过扫描槽。